Gaza, 今日的俗语是公厅涂骹像青瓷，公家得铺无得砌。这句俗语的意思是讲，公家的科室无人要擦，无人要摒扫，所有的所在就真小绿，摒扫甲清气淡淡，用来形容人对公有的物件、甲私有的物件，心态是有私无公，两套标准。